为关怀所有受造物，我们一起祈祷。圣神，借着你的光照，你引导这世界走向天父的爱，并伴随着劳苦呻吟中的万物。你也住在我们的心中，激励我们去做善事。我们赞美你，三位一体的天主，无限爱情的奇妙团体。求你教导我们在宇宙的美善中默观你，因为万有都彰显着你。求你唤醒我们赞美与感恩的心，因为你创造万物。求你赐予我们恩宠，使我们感觉到与万有亲密联系。我们赞美你。